欢迎来到小九撩剧。今天小九带来由蜗牛江江编写的《锦衣之下》现代版《知情牵一下》第69集，微信的秘密被曝光，金夏心虚不已。金夏帮陆毅擦着没受伤的胸口和腋窝处，他只觉得自己心跳异常，感觉自己的脸、手都像着火了一般，这样的感觉让他觉得羞涩异常。他从小便和大洋一起长大，上大学后又经常和男孩子相处在一起。其实他见过很多男孩子光着上半身，他从未觉得什么，从未觉得如此难为情。不知道为何，当他手碰触到陆毅的身体时，金夏便觉得受不了了，感觉自己无法说话，无法集中精力做事情，无法思考，整个大脑都是紧张的，整个人都是晕乎乎的。但是陆毅让他继续，他又不能停下来，他害怕他高烧感染，自然是不能松懈。此时此刻难熬的除了金夏还有陆毅，他盯着金夏看，这一刻的金夏是他从未见过的金夏。他认识金夏这么久以来，他一直都是大大咧咧，像个男孩子似的豪爽，他偶尔会故意溜须拍马，他偶尔会说些口不对心的话，他偶尔会恼羞成怒，何时这样娇羞动人过？陆毅任由金夏在自己的身上为所欲为，借着微弱的光，他就那样肆无忌惮地打量着面前这个与众不同的女生，而他早就忘记了身体上的疼痛和发着高烧的身体。在金夏的一番努力降温下，陆毅终究还是没有退烧。在他烧到 38.5 度的时候，金夏按照医生的叮嘱给他服用了退烧药。也是此时此刻两个人的状态，能退烧才怪，没烧起来就不错了。陆毅服用过退烧药后，逐渐的开始发汗，慢慢的退下烧来，金夏这才放心。金夏看了看时间，已经午夜12点多了，竟然已经这样晚了。他担心陆毅半夜再烧起来，便决定留在这里照看他吧。而陆毅呢，此时此刻却也不想赶他走了，仿佛有他在，他会觉得很安心。他已经不记得被别人守护是什么样的感觉了，而今天他再一次体会到，原来被别人守护的感觉真好。陆毅慢慢地进入到了梦乡，金夏趴在陆毅的病床边，也不知不觉之中睡着了。裴子金的选择，待陆毅再次醒来，便看见金夏趴在自己的床边睡着的样子，他没有叫醒金夏，就那样情不自禁地看着他瞧。他刚想伸手去触碰金夏的头部时，却被一声轻笑声吓得立刻缩手，原来是裴子金来了。他拿着手机正好将这一幕照了下来。陆毅对裴子金做了一个虚的动作，不想他吵醒金夏，更不想他胡言乱语。裴子金将带来的早餐放在了病床的床头柜上，轻声对陆毅道，好你个陆毅，你居然对金夏姐姐心怀不轨，若今日不被我抓包，我还不知道这件事情呢。陆毅懒得理裴子金的调侃，他的心思他从未故意隐藏，他自己看不出来，他自然也懒得解释。你怎么来了？陆毅的言语之中略显得有些不耐烦。蓝清玄告诉我的，听说你被烫伤了，我们怎么说也是世交吧，我总是要来看一看你的。谁知道大早上便看到一个心怀不轨之人。裴子金看着陆毅笑呵呵的调侃，他还真的从未想过陆毅会喜欢金夏。用他的话来讲，陆毅若是今后选择孤独终老，他都是相信的。裴子金看着陆毅不停的浅笑，忍不住赞叹，你还是挺有眼光的。裴子金的声音吵醒了金夏，金夏抬头没想到居然看见了裴子金。子金妹妹，你何时来的？就在某人想要，裴子金看着陆毅坏笑着。咳咳，陆毅咳嗽两声，示意裴子金不要胡说八道。就在某人熟睡的过程中呀，裴子金立刻转变话语。他自然不是因为怕陆毅，只是他了解陆毅的为人，不喜欢别人开他玩笑。虽然他喜欢玩笑，但是却也懂得适可而止。金夏整理整理自己的头发，略有些尴尬的道，一不小心睡着了，抱歉了。裴子金看了看金夏，笑着道，金夏姐姐你辛苦了，快吃些早餐吧，我刚买来的。金夏看了看蓝清玄准备的洗漱用品，很齐全，居然还有两套牙具，他便也去洗手间简单的梳洗一番。
带他出来后，路易随后也梳洗一番。金夏看着早餐，试探性地问道：陆总，您能自己吃吗？当然要喂了，我陆毅哥哥都烫伤了，自己吃会弄疼伤口的。裴子金笑着调侃道：不用，我自己能。陆毅岂会让裴子金在旁边看笑话？裴子金看着陆毅口是心非，掩着嘴巴偷偷的笑。金夏姐姐，我过一段时间便要回上海了。裴子金看着金夏吃着早餐，忍不住道：为何突然间要离开呢？怎么这么突然？金夏略有些疑惑，她自然知道裴子金为何要来到杭州，可是为何又突然间要离开呢？不突然了，我想了好久才做出的决定，我不应该这样一直混下去了。姐姐说的对，女人要先学会爱自己才能爱别人，若是我连爱自己都学不会，那么我拿什么去爱别人呢？我想回上海了，继续深造学习，之后开一家属于自己店，总不能一辈子这样肆无忌惮地花着父母的钱，那样我岂不是寄生虫了吗？裴子金笑了笑，继续道：若我真的成了那个样子，又怎么配得上努力上进的他呢？所以我决定了，我要回去打拼事业了。你终于想明白了，我为你感到高兴。金夏笑呵呵地鼓励裴子金：金夏姐姐，我还有一事相求，求你帮我看着点蓝清玄，若是有其他小姑娘勾引他，你一定要告诉我。裴子金恳求道：放心，包在我身上。金夏信誓旦旦地道：他若敢喜欢上别人，我就敢再也不会喜欢他。我的原则是道，若失去我，我定要让你后悔800年。裴子金自信满满道。金夏笑着赞扬道：我就喜欢你这个样子，你能这样想太好了。陆毅看着金夏和裴子金你一言我一语地聊着天，说这感情的事情只觉得无奈，感情的事情哪里能说得那样清楚明白。不过裴子金若是肯离开，或许这也是另一番转机才是。微信的秘密，裴子金看过陆毅后便离开了。护士又给陆毅打了2个预防感染的点滴，金夏坐在旁边继续帮着陆毅看点滴。他闲来无事刷微信朋友圈，突然间看见裴子金的朋友圈上写着道：猝不及防的美好。下面配图居然是自己和陆毅的图片，自己正趴在陆毅的病床边睡觉，而陆毅正在盯着自己看，他抬起手貌似想要叫醒自己。而让金夏吃惊的是下面的留言，他看到了恩人留言道：删掉。恩人是谁？他知道微信朋友圈唯有共同好友的留言方才能看到，那么他和裴子金的共同好友能有谁？蓝清玄？不可能，金夏加蓝清玄用的是自己的单位微信号，而此时此刻金夏看的是自己的私人微信号。裴子金和自己比较聊得来，再加上两个人同住一段日子，故而金夏便用私人微信加的裴子金。金夏开始快速地运转自己的脑袋瓜子，两个人共同认识的人只有蓝清玄和陆毅。他试探性地发微信问了一下裴子金道：子金妹妹，你的微信朋友圈的留言设置的是所有都可见吗？看到没有二字时，金夏只觉得崩溃。他查看了一下子自己的微信好友，果真有恩人进入他的朋友圈，里面一条信息都没有。金夏试探性地给恩人发条私信，小心翼翼地打上两个字道：陆总。果真，陆毅的手机响了，陆毅看着金夏给他发微信，淡定地问道：有事就问，给我发微信做什么？真的是他的微信。